今天带了一个阵型，哦，这个阵型有点似曾相识。这边是一个五一分线的一个夺命女。那闪光刚才这边 Yaki 其实有 MVP Space 的 Yaki 有预料到说你可能会用夺命女做一个五一分，这也是现在版本蛮流行的做法，在夺命增强之后，那 Yaki 刚才的蹲位就是要蹲夺命女，那没有想到是被自己家被对方身体抓掉。夺命女的这一个踩点啊，太快了。 中打选手这张地图也是使用怼美女，但国外的一个主播，然后扑的一口气啊，好大一口气！他看到对面那个中打区的对面的时候，这样扑了一下，因为他记得是慈悲，而且又非常的准。那个 highlight 很好笑，我后来看了三遍。 是中，我看一下这边一开始 Fuse 把自己家图复了起来，这边成功 Invasion 到了点上，开始做个点上的会战。这边慈悲位置其实相对来说在自己家阵型里面很安全，反而在外围的一个状态下面，这边夺命带掉对方的人头，然后加入再收掉了沙杜。占领地图的部分，这边非常依赖是 Yaki 一个闪光的一个走位，要如何给予对方一个包围网的压制力。 那夺命女这边是已经被收掉状态下面，是闪光能做出比较安全的走位。自己家慈悲也开启了一个女武神去做拉血，双女武神在女武神的状态下面点上，其实也是充斥了满满的 invasion 成员。在自己家的堤坝跟和尚起火状态下面点掉对方的两名成员，小堤坝慈悲倒下。看一下忍者最后面拔刀发挥要怎么去做运用呢？阿杜手上有刀，可是血线很低，然后最后还是被换掉了。 现在 Invasion 的最想要做到的事情，应该是抢住了二楼平台，然后发挥一直射一个特性哦。然后就看一下他们要怎么去做争夺了。目前他们拿的是长短枪阵型，又来突破，选择一个比较远的道路，是被打掉了。但是对双方各换一颗输出手的位置都被附了起来。但是我们看到这边 Invasion 的和尚直接开启超凡路，升到点上去做一个补血，补血状态下面自爆也丢了出来。但是阿杜这边直接拔刀怒剁。 剁掉了闪光之后再收掉士兵76。哎，我听说你双输出位置站好了，没有关系，我清掉就好了。点上剩下一个第一把，那看起来也是要被直接挤掉了。没想到屡次应该说有两次的进攻机会的话，都是被对方Yaki 也抓到了。是，所以看出来说 V Space 知道说你的加入的是走一个五一分的状态下面，我就不跟你碰撞。然后加入再度倒下，这边打得太过激进的关系哦，反而是浪费了很多次的进攻机会。哇，这波是 MVP Space 赚能量时间。 一个辅助以及输出连续暴打，让后面的士兵76也会被遭受对方刺客的侵袭。好 ，Invasion 这边决定不让闪光做五英分线了，这边直接是全部人一起进来，但是 Yaki 这边绕后，这边慢速上来直接带对方两名成员，这边逼出的是对方是 Felix 这边的一个女武神，应付两个人起来，头上逃逸球状态下面，其实我速度比较偏慢，偏慢状态要直接是被 MV Space 再做了一波反打。我个人觉得这个女武神这个状态下应付不会有好结果，是倒下这个速度太快，让士兵76也没有办法在后面。 很舒服的一个输出。真的觉得 Invasion 想要在硬冲三楼的话，干脆换阵。对，那我们看 Invasion 目前换上是全赤的阵型，但是大局面是大输于 MVPS， 这波会战他一定要 MVPS 缴出大招，不然这波会战他们再把这些大招扣在手中的话，基本上 B 点可以玩手下来。一开始有个好的消息是阿杜这边倒下，慈悲 Fuse 过来应付阿杜之后自己身亡，这边反而是换掉对方一只慈悲，但是阿杜手上有刀，这边战况来说。 也是逼出了对方，您这边开启个超凡路胜，自爆开启，清空了点上的成员之后，自己家女武神的一个 Felix 也是成功的拉起了两名成员，开始做出一个很良好的营运状态。但是阿杜在一个小角落拔刀开剁，配上自己家 Yaki 在正面的伤阿力收掉对方两名成员，阿杜开砍啦。那这边砍得完吗？因为点上人是非常的多，是不是到点上踏点，但是被地板给收掉了。 是Zenny这边的 人士最后的拔刀，应该说他已经尽力在技能量，闪电会比较喜好用那个牛仔的阵型去跟对面硬拼。对，在这个 meta 里面，看到这次的比赛，闪电都是拿出麦凯伊这样的角色来做应对。有注意到 Yaki 很喜欢用镜像的角色跟对面硬拼单兵实力，这其实也是一种单兵，你对自己的单兵，对对方来说有优势的自信的话，都是有些选手会选择这样子。是，因为他们在 BG 跟 BG 战队打的时候，那个他的法拉就是硬去换你的法拉，就是用脸去换，对，起眼打伤害的那一种。同样的角色就没有克制问题，那只要我的协同或者是我单兵优于你，我就赚。 这边一开始是Invasion的防守，没有想到是 MVP Space 直接压了进来，这边这个全赤阵的一个攻势，马上瓦解掉了。太快了，对，太快了。76能用火箭跳上屋顶啊，麦卡利上不去。但是你这样上屋顶，对方是刺客阵状态下，你也是马上被赶下来。而且这个版本还没有西游帮你推人，你要依靠堤坝帮你把你的屋顶的人推下来。所以就是这边出76相对来说还是有点没有发挥到最好的效果。
两人会战一样，忍者拔刀扛不了的状况下，这边阿杜再度的拔出容易文字，我有这边、哦、看见忍者拔刀，赶快回家，我差点被逮中，我锁定啊，等我一下，然后就回家了。我们看到这边的话，在点上部分其实冲刺的是 MVP Space 的成员自爆开启。这边 Envision 有成功打出了一波僵尸流的会战，多亏了这边 Zeni 的战术锁定点掉对方的小 Diva 之后，闪光配合上温斯顿的野性之物，再把对方击溃一波。交换资源的同时，也要赚到相对应的能量，这才是 Envision 目前要做的事情。对啊，面对到 MVP Space 的起火速度超快，太过于风险了。马上黑球配上已经在旁边蹲好闪光跟温斯顿反跳，直接融化掉了士兵七六，逼出了你的复活，马上被套黑球，一路被电屁股电走，然后马上我们看到哇哦，但是闪光这边加入是直接粘上。赶来做集火的 Cookie 倒下之后，在自己的士兵就状态恢复健康之后，开始在远程做出伤害。一样忍者拔刀，老板娘炸弹也都有。哇，这边直接粘过去。哇，闪光已经来了，没丢到。Yaki 这边马上回缩，把血回满。但是哇，超凡陆胜唯一的保护机已经先开掉了。好消息是 Yaki 倒下，也是逼出对方慈悲，缴出了一个女武神。在对方其实有女武神还有超凡陆胜的状态下面，现在目前 Invasion 造成的伤害基本上都是归零的。哇，这边是直接来到二楼开战，我锁定这边遇到的是慈悲37岁大姐姐，直接应声倒下，面到对方。但是我们看到这个刺客协同两档配上原士马上过来冲士兵七六，士兵七六马上也融化了。哇，所有人面对这个骑士团哦，你杀我慈悲姐姐没有关系，我们三个人瞬间秒你啊！这个是一个我们所谓骑士团协同，但是为这边出现一个意外的差距 ，Fire 这边和尚摸掉对方原士啊，看来没人能挡，剩下一个七六左右晃，好风骚被迪法一拳敲死，点上没有人，这边 MVP Space 又把花村2-1。还包含自己大招都已经缴完了，这一波我觉得算那波，我觉得认为是 MVP 已经输掉那波战，但是就是无伤大雅。是，尤其是开局会战，他们选择这样长短枪阵型的时候，也没有办法封锁到 MVP Space 整体一个刺客冲阵的一个袭击哦。That's our last game. You still have to wait for that one. Yeah. 回来马上比赛开始，我们看到是 Invasion。哎呦，居然拿出了炸弹鼠这个角色词，哎，刚说完。老鼠就一个老鼠就被自己的好兄弟给击倒了。那个拦路猪勾完之后怒骂一个白痴啊，收掉他，然后马上进入慢动作，让我们看到这个威斯顿被打飞的样子。这马上进到我们这个会战解析，我来看一下慈悲姐姐会不会选择复活自己家的炸弹鼠。现在慢动作我们看清楚 ，MC Graffy 现在绕到是正面的部分。好，就开局那个勾就直接逆转会战。哇，这边很关键，勾到了。阿杜啊，这边 MC Graffy 的一个拦路珠大发威，配合上和尚黑球，直接一枪秒掉对方的一个人士。但是闪光 Yaki 直接马上带回两颗人头。拦路珠在战场上面现在没有被集火状态下一冠一星，马上洗要回来吗？没有，他为了要去丢下一个钩子，没有使用一技能，是直接倒下。哎，但是慈悲姐姐在那个高处位的部分的话，是被法拉给击倒了。哦，反而这样的会战的话，我个人是蛮喜欢看的。你说很慢动作吗？如果我玩游戏也可以这么顺就好了。就我发现我看东西越来越慢。你说进入子弹时间这样吗？原来是我越来越快啦。原来是我变快，不是变慢。但是慈悲姐姐这边回到战场之后，人数上的话是有 MP Space 拿到了蛮多的优势。自己家星星倒下，被慈悲拉了起来。这个情报被 Invasion 看到，自爆一丢，炸下去，成功暂时的把场面清空。趁这个机会，自己家加入进场，带掉慈悲跟宋和娜。加入这个表现非常的关键。同时这边阿杜忍者救命刀一把，面对到是自己家和尚的一个超凡陆胜，怎么剁剁不出效果，这把刀则默默的自己收起来。但是目前面对到已经是一个6-4局面的一个 Invasion， 哇哦，加入这边一个精彩表现，配合上和尚 A 球带掉是对方的一个原士。整体来说，这边 MVP Space 缴交出了许多的大招想做防守，但是在于加入的一个精彩表现当中，还是把人数给换平。阿杜被复活了，忍者很生气，收掉了闪光。但是有个很大问题是 ，Invasion 的闪光有人数优势，但是在于说。我的两只坦克被卡在这个旅馆的小房间里面进不来，所以导致说一个真正的一个战场还是没有架设起来。对，最后面牛仔想要透由这个旅馆进行强力的输出，但是还是被炸掉了。现在慈悲抬起来以后，到据点上面开启的对决，哇，大武器八九逮到了 Yaki 最难处的角色，终于是利用麦卡利这个角色优势的话是成功击倒了。那目前的话，看到对方慈悲姐姐附了两只起来，忍者拔刀再度进场，怎么师傅又有大招了？这一刀直接跟我们看一下他砍了几个人，但是师傅照了一下，阿杜最后一刀还是剁掉是慈悲，这边96.9%差一点点可以拿下，但是目前人数劣势是来到，哎不一定，这波换头其实有机会，但是阿杜这个连刷，哇这个，你有看到那个单兵吗？我跟你讲，这个真的是靠这把刀刷回来。
当然麦卡利我们看到是屡屡都有建功，法拉也是相当的不错。好，那目前能够综合一下是相当不错。对，那目前是来到攻守方互换哦。那攻击方是来到 MVP Space， 防守方这边是带的是一个22的阵型，但是蓝族配上温斯顿闪光，配上麦卡利的一个内长短枪。攻击方 MVP Space 拿出的是一个原式搭配上炸弹鼠的阵型。想问一下两位，觉得这个阵型他们想打的主题是什么？因为在据点上面的一个，就是他们发生的 A 场 ，A 点是没有拿下来，或者他选择将是一加一大于二，借由这个扎利亚这个营运啊，营运出大绝的话，一波直接灌倒据点就拿到手了。对于奶量硬奶的效果会非常坚强。那扎利亚部分也可以变相康乐到你 MC Gravity 拦路柱的钩子，这边炸弹鼠很快马上一个地狱飞轮打了出来。没有炸到人，但是没有关系，这只是障眼法，我的忍者还是本体。剁掉对方三名人头之后，这边 Felix 也复活起一个人。目前以站位来说，还有一个大局面来说， MVP Space 是处于一个非常健康的状态。蛇，那蛇在空中，但目前的这个马上就被吸了，绿营一旦直接跟你宣告结束，因为这就是扎利亚强大的地方。是，主要是在于说拦路珠前面虽然有勾到很漂亮的钩子，但是周被扎利亚坑掉，同时 QO 库也获得了大量的能量。一个有能量扎利亚在保护自己莱哈德还有双珠斧的协同之下直接进攻。那再又是说到就是 Invasion 这边的攻击面向，只有闪光能去打后排，面对到对方双珠斧的状态下面，你的温斯顿必须要跟闪光，一定要跟闪光协同去打。炸弹鼠担任莱因哈特的保镖，所以说你闪光要入侵的话也是有点难度，搞不好一个不小心踩到夹子或中了一颗炸弹的话，也就没有办法进攻了。主要是那个炸弹鼠的正当地雷，所以变成说为什么说这边可惜带是拦路珠，不是对后手是直接这个埋的双关，所以说在这个地方我觉得是他们打地推阵有本钱也有筹码可以打地推。这个地推阵破解方式其实很简单的一个第一个要点。